咱王天文师，各位前贤，各位大德，大家安安。今日啦，也是复习哈，新年度，第一次啊，这个庄子的课程哈，时间真紧了哈，休学哈。等下咱关帝圣堂，这段时间呐，学习了哈，甲咱各位大德，共同来研究这个《南华经》，休学是真惭愧，因为呢，德量不够，力行也不足，智慧还是非常的浅薄，所以曾子哈，其实是一。和迄个净化人心，会当呢开破咱的智慧啊，一部真殊胜的经典。尤其咱一贯道，咱的得道受命书一句，咱应该吼比一般人啊，对这部经典的摄受的能力会比较强。但是毕竟呢，我们还是没有真正的是达到那一种。这个真正开悟的境界了哈，所以有时候是一文解字啊，不离个大概是互相参考了哈，咱会当听闻外界啊，起码咱家己去去努力安尼了哈，不离个一这段中间吼，若有讲了较无周至、无圆满，还是讲了较不好的地方。还请仙佛慈悲赦罪，诸位虔诚大德能够多多包涵，这段中间都一路走来大家无气扬，修学公园呐，唔知影各位吼，了悟偌济啦，不哩个是尽或许了解的范围跟各位来报告安尼吼，时间嘛差不多，咱2年啊嘛，敢毋是？2年了吗？或许是这个星期，咱的我念的是慈悲了哈，本来咱的都讲无啥完哈，要搁接未搁1年安尼，所以有的建议要讲这个易经了哈，这个易经确实一方面呐，咱讲实在了哈，咱卖甲家己闹亏了哈，或许真的也是。不是体悟很多了，了解嘛无解些啦，但是呢，要搁讲互咱各位听哦，得搁五啥啥安尼啦，嘛卖去耽误人啦，所以哦，王经理你讲哦，我读工嘛无得烧安尼，不哩个是安尼啦，今年都是绝对袂讲哦，讲半途切课安尼啦吼，或许是因为讲哦。尽量是今年度，我们就把那后期的课程啊，就是不是能够一段落了哈？今年那就当结束可能了。所以今年来底，如果咱增注呢讲完了吼，后期也看法是安尼。如果若要讲易经，实际上要单头讲也是真麻烦啦。佮正式人咧讲的哦，迄头啊，今仔要讲，今仔迄个，佮到后期伫台北迄个，台北县生命线吼。伫迄个台北个老友之家是呢，囡仔一本个易经个数学必要吼，读了几年都读袂完啦。莫讲易经64卦，64卦好些是从头至尾听一次啊。你讲要伫遮讲讲我安怎讲，我也真的是不知其所以然啦。所以人话呐，真正人个有学个人咧讲是哪有一套，但是咱嘛是无迄个作。休息时间啦，讲啊偌周至啦。但是呢，好些是感觉讲，若有要讲，乾坤两卦讲一下。然后好些准备是什么？咱来讲心经。然后我预定今年度把它圆满。唔知咱各位大弟安尼好唔好？好啦吼，那么点点呢？
啊，其实后巷吼，足感恩的啦吼，天恩师德啦，后学实在是沾光了吼。各处的道场，譬如讲台中啊，我们台北天尊啊，还是讲咱台北天星啊，好啊，后学了愿的机会蛮多，譬如讲伫教务处啊好，啊是咱公关处、司礼处，啊像安尼啊，这拢承蒙啊，咱就个大德的福气啦吼。啊，像咱那只，迄个司礼处。哦，啊，甲你发一张公文，要讲迄个中堂一百里啊，我这拢无得收咧。哦，啊，先七月份啊，啊，搁高雄也有啊，啊，台北天星吼，啊，那今年搁甲你组一个讲吼，拜一拜四，爱叫我去讲六座坛经呢。啊，迄有一挂道亲要研究经典呐，啊，你拜个搁无讲袂使啊，啊，这或许是能力有限呐，啊，所以。能够有这个机会啊，或许感受最深的是呢，或许得到最多。因为我那边讲一部经典哦，事实上哦，我那都爱用尽我的，也有去准备，所以什么人得上者，或许得最多，得最多。啊，所以研究经典了的时阵啊，人家知影讲学海无涯啦。啊，咱真正变做白羊的修道主，咱今仔得到多，人生短暂。真的要把握当下，哦，啊那无吼，真的是人生无常，代价嘛临定啊，是不是？你在你人生哈、哦，在这里哦，再多的荣华富贵啊，对你的生死这么一回事也没有什么帮助。所以咱今日吼，希望咱一世人。不要泼泼度一生，到头烦自傲，不要到头来再后悔啊，是不是？所以说人生自古会空余恨啊，啊，所以咱学道吼，咱今仔日会当有这个机会吼，尤其像讲开班吼啊来滴研究啊，这难得的资源，哦啊，大家来共修，哦啊，希望名利，啊名利了先啊。从我们自己修起，然后圆满这个道场，在得后，咱来自我牺牲奉献，度化众生。所以咱尽咱一世人的中间，咱一旦哦啊随缘，啊一旦尽我们的一个责任，在咱的各自的岗位上，不论咱对一个道场，咱该成功了完，咱一世人哦。咱感觉讲话讲无所愧对，阿嘛无遗憾，啊世间活活长活短拢无要紧，哦，啊咱拢准备好啊安尼，我啊安尼都无要紧安尼吼，啊卖讲话讲洋洋一个窜起来转去哦，啊大家哭到要死，啊拢上万啊，哦，所以人生哦本来就这么一回事啦，咱若看整住的道理，你有逍遥自在无？应该得这个道啊。知足爱常乐啊，知足是你讲本性呢，自性是不是本质什么？一切本质具足嘛。怎样讲啊？讲吼，咱一切拢是圆满的，你生命根本没有缺失。你若真正有入道，你修道来底时阵啊，不得不失，你很自在。外在的东西，其实吼，都干扰不了你的心性。所以修道人啊，当下都爱了生死啊，是不是？所以咱学道内底是咱大家互相勉励啦吼。啊，庄子的道理确实嘛是非常会超越啦。吼啊，咱大家卖甲讲哦，讲啊，庄子有法度无法度呢？啊，咱是不是有法度？咱嘛是乱世呢，咱这时阵嘛是末世呢，是不是？都得到啊吼，咱要以道相契入。所以要感应道交啊！真的，你身中要有道气啊，是不是？不是这个，不是什么呢？那跟我讲，那个，臭味相投啊！这个肉体的这个后天的一个啊气禀物欲的一个味道而已，啊，不是。所以咱学道来的时候呢，真的是要反观自照，咱都得真久啊！啊，咱是修偌济？啊，咱行功了完偌济，是不是？啊，咱有去啊修办多少？啊，咱自己有没有成长啊？
自己检验自己了哦。好，啊，咱赢，咱就来过来继续了哈。啊，上一次讲到哪里？啊，从哪里开始讲啊？因为我都没有记了。从哪里开始？一直问啊，那念啊，这几个啊，从哪里开始啊？讲到这边，从这边开始，和而子来有变，传传南疆史这边。哦。这边吗？这边是？啊，对对对。好好好。庄子的道理吼，迄文字上恁咧看安怎解？恁家己看有上好啦吼。啊，若看无吼，像讲咱下兄伫咧讲的这吼，你听我讲吼，你听我讲的时阵，看我照庄子安尼讲的，有道理也无道理，啊，伊是伫假意啥？虽然伊安尼讲话吼，但是伊实际上吼，伊伫讲道理，伊讲的这个比例吼，互你人生啊，伊才能讲生死哦。咱对面对死吼，你看人足自在呢。啊，咱若面对死吼，要惊死的人，因拢很自在安然哦。哦，即马咱来搁甲看吼，咱上一次吼，讲到什么？子是跟子怡嘛，是不是？啊，即卖吼要讲这个子来啊，甲子离。啊，这种庄子家己吼，凭空捏造出来的啦，哈，是从这里开始哈。公尔尔子来有变，喘然将死。尔尔意思咪？尔的是啥物事？过一阵子了，无偌久的意思了。子来有变，就是讲子来生病了。喘然，喘喘然，这形容词啊。喘然就是讲安尼，呼吸很急促嘛。啊，喘喘然就是讲，吼，骨喘啊，真吃力安尼啦。那个是形容词啦。喘喘然将死就是讲，啊，都强要死啊。破病破病个啥物事？破病个强要喘海安尼。所以咱人啊，真啊重病在身哦，三长两短的本本的差不多要去啊，你知道嗎？所以讲喘然的意思，气息非常的急促。啊，僵死就是讲快要死了，破病病到足严重，那像啊，点滴死去安尼。其妻子烦而弃之啊，他的老婆、儿子、妻子哈，老婆、儿子的意思叫妻子。像咱讲讲，我的妻子是谁？其实妻子是讲老婆跟太太啊，那这跟儿子啊。他的妻子，他的老婆儿子烦而弃之，烦而围绕，围绕着他哦，哭泣，哭跟泣有没有一样？哭哦，哭都是靠啊，做大声啊，就哭啊，啊泣的一样，泣不成声啊，安尼吼，安尼，迄个，安尼，伊就凄凄惨惨安尼，就是足伤心的啦。哭泣是代表吼伤心。那悲伤哦，啊，就是讲到极点了呢。刚好这个时候，祖离往问之曰：“祖离是他的好朋友啊，所以你看，咱的好朋友哦，有一个同道的朋友，大家拢会关心无？道亲呐，安怎？咱的道亲会去关心无？前辈才会去关心无？会啊，啊，所以祖离往问之曰啊，就去探望他呢。”探望他的时候，他就说了：“他说赤，赤的是讲去，去去去去的是讲离开了；避，赤又避，就是讲啊讲去。我完了靠干呢？B
比就是讲啊，讲心较开个啦。恁从恁恁只恁因某因叫子女，就叫因这个某甲这个囝吼啊，你们走开一点了，不要在旁边这样一直哭了。无答话，答就是啥惊动。无答话的讲，不要惊动他的什么顺化。所以咱人吼、哦，破病到尾要死的时阵哦，你甲看，你若拄啊，你伫边啊伫哭吼，伊都惊会开脚无？惊未开脚呢？所以切咱来知这个道理哦，会伤心呐、啊，会啦。啊，你都伫遐哭吼，啊，你吃力。所以，这个主力吼、哦。伊就甲这个子来，因这个某啊囝吼，因太太跟儿子啊，呵斥他们哦，你们最好走开了，不要在这边哭了，不要再惊动他的顺化，你害哦，顺顺利利哦，啊顺着这个自然的变化，啊人一生啊，就是已经哦，这个身体袂用接啦，强要死啊，可以自然的走了。让他安然的走。伊讲吼，意思就是讲吼，这个子女吼，伫甲因只某囝讲啊，死无遐恐怖啦，阿妈免遐挂碍，对不？所以唔只讲啊讲吼，咱人上惊是呐，死要唔知要等对去尔啦，大家嘛会死，只是不晓得吼死到哪里去呀。所以咱今日若去研究就多吼，足有自信的，要去对吼，嘛免遐悲伤呢，是不是？对不对？啊，但是讲在咧讲啦，那拄着要死吼，大家嘛在喘咧。这就是讲面对生死关头的时阵啊，我们还是有烦恼有障碍。真正有修行的人的时阵啊，已经是突破成年了，照见五蕴皆空。这个身体啊。有，其实他早就放下，没有了。随时都可以走，随时都可以放下，好像衣服一样，随时都可以脱掉。所以咱来去六祖坛经内底不是有这一段话吗？讲诸佛出世啊，犹是涅槃呐。佛祖来出世，伊嘛是甲咱实现涅槃呢。释迦佛祖嘛是八十几岁就转去，这八十岁就转去。佛祖嘛是同款啦，诸佛的出世还是四千涅槃，有来必去呀、啊，理亦常然嘛。有来都有去，这是天地自然的道理啊。无处形骸，规避有所啊。伊讲吼，那我这个形骸就是讲伊这个身躯啊，规避有所啦。哦，意思就是讲啊，讲伊要转去吼。伊拢知影要单对转去啊啦，伊要去转去对一支啊啦，啊，所以伊这个家己的弟子讲讲，汝等好助啊，好助啊，无灭惑，莫做世间的憋气一类，或者是受人的什么吊问，啊那身朝孝服，非吾弟子，就是讲吼，恁六个爱好好，汝等好助啊，好好啊，搁注射伫人世间。伊讲我这个身躯呐灭多了啊，恁大家唔能够亲像讲世间人迄款的事情的悲戚、悲伤跟哭泣啊，啊哭到吼目屎那像如何感官，不要那么伤心，而且满面何人搞我吊问呢、啊？满面为我请孝服呢？如果你们不听我的话，那你们不是我的弟子啊，我们所传的法也不是正法。伊讲吼。但是本心呢，见自本性。只是希望讲吼，咱会当识本心，见本性，本心本性，那才是你本来的面目，才是你本来的自己。这个身体是什么？这个身体是成年的假象啊！凡所有相，皆是虚妄的。所以到生死的关头，更不能执着。一共要无动无静啊，自性本不生灭嘛，哪里有动，哪里有静呢？而且也没有生灭啊，也没有来去啊，也没有是非嘛，也没有住，也没有亡啊，
没有现在，也没有过去，也没有未来啊。所以这段时阵啊，这就是，玉祖吼，伊要涅槃的时阵啊，甲遐地主讲的话啊。你看人开悟见性的佛祖，面对生死是很坦然的。啊，咱唔是啊，咱人世间的这种人情世故，世情看袂破。你甲看面对死亡的时阵啊，咱大家拢是啥？拢是一种的种哀伤之情啊。这是世俗来讲的，甚至难免。那是一个真正开悟见性的人的时阵啊，但这个不是这么一回事啊。所以六祖是甲咱讲真相，啊。所以人家讲咱人死，啊，这就是咱人人生的结束，啊，是这个肉体未用尽，哦，然后呢，放个身体而已啦，哦，啊，所以有时候哦，身体不行，你加只受苦的啦，哦，所以你啊看像这本哦，科医学真发达啦，有一挂病拢是延续下去而已啦，不早就死掉了，像细菌嘛好，一挂许世界上拢是，这本的医疗吼也发达啦。啊，若无一挂病吼，早咱就是啊，无法度通去活下去。哦，所以讲面对咱生老病死啊，这是咱人生的过程。所以咱今仔日啊，咱学徒的时阵呢，咱就是啊，知影讲啊，讲人生毕竟是什么有结束的一天，所以人生短暂呐，咱爱好好来修行安尼吼。那么伫这个中间内底啊，所以唔只你讲啊讲。咱人死吼，迄、那个中间内底先就是讲，卖拄好断气的时阵啊，绝对不要哭。要哭吼，会使你就去边啊，较卖伫边啊。因为哪呢？你爱慢慢啊，互伊安尼静静啊离开。哦，啊无你像咱着上咱的念力真坚。哦，啊你卖点啊靠个足伤心哦，对死者、亡者的往生是无好处。这点咱一定爱理会。而且人死吼，上界无八点钟以后吼，啊，卖个叮当，这佛家啊，佛教因嘛是足坚持这点啊，啊，所以伊当要离开的时阵啊，像咱人要离开这个身躯吼，真艰苦呢。如果越执着的人越痛苦，所以咱人死是即时的冷冻，一下同啊结冰来感觉呐，即时的冷冻哦，所以。真正要跳脱这个是呢，即使灵动就是呢，迄、那个咱人若过急的时阵，你也看，迄足艰苦的。那像安尼，这个肉体吼，那像这件衫黏在这个肉体内底，要拆黏掉感觉，那个要离开很苦哦，很痛。而且吼、哦，咱人死吼、哦，根据这个医学资料的报告了哈。咱人这个身躯死亡吼，这个人的身躯死去的时阵，经过专家研究的结果，死的时并不是规身躯同时拢总死哦，是局部，一点慢慢啊一步一步就死哦，局部的死亡，不是死的当下规身躯死了了哦，是局部的死去，而且时间长短不同。每一个所在，伊死的时间无同款，长短无同款。第一部分有几十分钟就死去的，40分钟死去的，第一个脑部缺氧，十分钟就死啊，就马上失去知觉。啊，若是咱的心脏，啊肌肉，20分钟了就，所以心脏若没有先啊，20分钟若无救的先啊，20分钟了就死啊。所以就是停止心跳，20分钟无求死。再过来就是讲咱的目睭，咱的目睭吼，30分钟了后时阵哦，这个目睭的视觉的神经哦，就马上没有了。所以你讲啊，讲几分钟啊了后呢，你啊看目睭，你个偏咧目睭看下因，目睭就无同款啦。这是第一部分，就是讲40分钟会死去的。所以人死无完全规身躯拢死了了，第一个部分就是几十分钟以来死的，佮第二个部分就是讲算休息的，就讲四小时会死亡的，耳朵要一小时，所以呢死几分钟啊了，
算几分钟，一点钟以来吼。所以伊才会惊伊事实呐，伫遐要讲啊，差别分财产哦，伊知影。哦，啊是警察爬袂开尔，所以伊的耳孔也阁有听，为那个听觉还在。所以耳朵是一小时才会死去哦，所以你人倒了吼，一点钟以来吼，耳朵的听觉还在哦。所以以前的时候，后学不是把咱各位啊，咱个前前大德报告过，一个前前吼啊，以前的身躯袂用着了，啊，甲因只囝讲哦，讲爸爸吼，若死了啊，你唔通伫我身边甲我哭哦，哦，你越哭的话，我越放不下，啊，就甲只囝讲哦，讲唔通哭安尼，啊，只杜清去甲看吼。哦，我这囡仔真正足八戒拢无考啊！咦，啊，这前辈家就讲，阿贤啊，就问这两个问伊个囡仔讲，阿贤，恁老爸死，恁这做囝人，拢未考，啊，你拢未相信哦？啊，这囡仔这里直称啊，伊跟我讲没有啦，我爸爸有交代了，他说万一他走了哈，家人不要哭了。你讲这话哦，到底啊，迄个道亲哦？是毋是死啊？但是哦，目屎吼流到目睭出来，但耳啊才出来。所以人吼，当些伫个中间还没有死。啊，那手臂肌肉要四小时，血液十八点钟。这就是讲啊，若要算啊休息的吼，这有足济啊，比他都要算昏的吼，佫较久啊嘞。佫过来吼，要算工的吼。那你骨骼要三天，骨头啊，还有皮肤的表里，皮肤的表里的感觉五天呢、啊。所以讲，咱人啊，死了哪要火葬吼，你甲算算的吼，上盖无了吼，要经过七天啊。等你讲全身啊，讲完全拢死光之后吼，啊，这个身躯哪要来烧嘛，较比较艰苦啊呢。啊，这是医学有这种资料统计的报告了。哦，所以咱人死哦，莫会知影死，明仔载得啥去烧安尼哦，安尼较唔好安尼啦吼。啊，所以这就是，伫这中间的时呐，啊，伫这资料吼，啊，提供予咱各位做参考啦吼。所以咱人啊，啊，这个身躯伫死的时候是讲局部慢慢啊会死亡，唔是一睏头吼，咱这个身躯吼啊，都规个拢会死去哦，这个不是啊，吼，啊，这个是附带也跟大家补充的哈。佫过来讲，以其父而以之耶啊。那么这个子离哦，就靠着窗户啊，就以其父而以之耶，就向这个子来说了。对，子离哈啊，靠伫这窗仔门边呢，啊，就甲这个伊个好朋友哦，子来安那讲啦哈，伊讲伟哉造化，伟大的造化者啊。又将昔以汝为，又不知道要把你变成什么东西呢？啊，就是讲你若死了先，这个造化者啊，唔知要佮甲你变做什么物件啊？将昔以汝是啊，更不晓得将要把你送到哪里去。是就是王啊，哦、啊，就是讲哦，啊，咱这个伟大的、这个伟大的、这个主物价。不知道要把你变成什么东西，也不晓得要把你送到哪里去呀、啊。就是讲，当唔知道你要当对去呀，啊，要变做什么物件？所以下面他都讲讲，以汝为死干乎？死后会把你变成什么？死干呐、啊，老死的干，会变成老死干吗？以汝为虫臂乎啊？或者是把你变成一条虫的手臂吗？啊，意思是跟我讲。啊，不知道要变什么，就是这个子来这样讲的啊。啊，子那个子来他就说了啊，伊讲哦，父母遗子啊，东西南北啊，唯命是从啊，阴阳宜人啊，不次于父母啊，比尽无时啊，而我不听啊。
我则汉尼呀，必以何罪焉呢？他如果这段时阵呐，就是这个主尼哈啊的讲的啦，啊，这么主来就回答了哈，伊讲何讲哈，父母遗子啊，东西南北，意思就是讲哈，父母对囝，那我讲讲，父母遗子讲何讲，迄、那个。爸母若要叫咱的后，咱的囝吼，要去对就去对啦，东西南北啊，父母一直东西南北唯命是从啊，只有什么听从命令呢、啊？爸母若甲这个囝讲哦，你要去对就去对啦，要去东西南北啊，无论到哪里呀、啊，唯命是从啊，唯的是只有，是从就是讲听从命令，伊讲相同的呀、啊。阴阳宜人的是讲阴阳对宜人啊，父母宜子的父母对宜子啊，阴阳对宜人是相同的道理，不次于父母啊，就是无异于父母。甲爸母的对囝同款，这个阴阳二气哈、哦，对宜人就无异于我们的父母一样啊。这就是讲万有的生命。包括咱人有一个大的父母是谁？阴阳。所以阴阳所生啊，咱不是讲咱是用阴阳所生的嘛，是不是？啊，阴阳不是咱的父母吗？啊，咱人是父母所生的啊，啊，咱人是阴阳所生的啊，所以阴阳就等于我们的父母一样啊。啊，父母要叫这个囝去对哦，这个囝人嘛是要听命是从啊。所以讲，咱今仔日。啊，这个阴阳的造化，你爱安怎做，那嘛是听从命令啊。这就是道家内底吼，对一种造化者内底随顺自然。伊讲比尽无实啊，而我不听啊，我则汉尼啊。这个比是讲阴阳啊。伊讲啊，讲阴阳他要我死，比尽我死的是讲啊，讲他要我死，而我不听。如果我不听，不听从命令。我则汉尼啊，安尼我就是啥抗拒命令咯，那像讲啊讲抗拒父母的命令一样啊，阴阳的命令我不能顺从天命的安排啊，天命如此啊，我还抗拒什么呢？所以咱人吼、哦，只要听得主啊道理的时候，你抗拒都抗拒不了，只有唯命是从啊。彼何罪焉呢？彼是讲。这个阴阳啊，他要我死也没有什么罪过啊，因为阴阳的造化它是很自然的，要你生你也不是阴晦啊，要你生也不是恩晦了、啊，它是一种嘛威力啊，生命它是变是它变出来的吗？所以咱死的时候你是要还之于他呢，所以咱只有什么听从命令啊。啊，听命随顺罢了。所以讲，彼以何罪焉呢、啊？他要我死，也没有什么罪过了。这个是什么？造化的自然的现象啊，是不是？好，咱生嘛不是因为啊，这是一种的规律啦、啊。所以咱才会当变出咱这个身躯，变出这个万物啊，能不能告咱将来呢？啊，能够讲缘灭的时候，还是回归于呢？回归于阴阳的一个造化的一个源头吗？所以说我们都是要随顺呐、啊。一公夫大快在我行啊，在我已行，大快的是大地啊，大地啊，还是天地也好，在我行的附带我的身体。所以咱这个身躯内底时阵嘛是地，甲咱天生地样啊。啊，咱今仔日这个天地，和我这个身躯附在我这个肉体。所以他讲讲大快在我已行啊。即句话你那个深层，你那个深层的意思就是讲，我靠这个身体哈、哦，啊，是把我有一个什么东西装在里面一样的。这个身体是一个形体形象而已啊。不是真的我呢，所以大快在这个我已行，我也只是表面上的一个形骸而已啊，好像
这个身体是像车子一样啊，有一个我装在里面呢。这一句话你把它深长的体会看看，是不是有这个意味？就是说身体不是我啊，我也不是身体啊，可是身体现在是属于我在用的啊，等于是我的车一样啊，是不是这句话是这个意思啊？你慢慢听哦。劳我一生啊，活着的时候啊，忙碌一生啊。所以我会去万天宫伫做赢一间个乱堂讲一句话，讲浮生碌碌何时休，魂影空空过世愁。目向迷途轻举足啊，转轮流水不回头啊，无用气气，无用个到位啊，竹篮子打水一场空啊。所以无用啊，爱无用有意义啦。所以讲啊，讲劳我一生啊。所以世间拢是忙忙忙忙啊，忙到到尾啊，目标都没有了。所以活着的话，只晓得忙碌，无用。你要叫来求道嘛，无用；修道嘛，无用。到死拢无用啊。所以闲人非彼等闲人啊，不是闲人你就闲不得。你话都做闲人无？唔是叫你空空戆戆，自己食饱无做通过呢？乞讨人，对不对？你的心有没有等闲人啊？所以修道非等闲之辈，不是你单言的呢。所以讲闲人不是啊，那个闲人非比等闲人呢、啊，是不是？不是闲人，你是闲不得啊。所以修道叫你放下哈、啊，也不是大家都能够做得到的、啊。义我已死，那个义也是闲事啊。意思跟我说，到老了就是给我一个闲事退休。所以我年轻的是说吃到老要退休啦，啊，不过拢够退而不休啊，啊有影啊话退就休去啊，嘛有啊，啊看你怎么样子了。喜我已死，死了是让我安息啊。其实哦，咱人在生做无用啊，死了就是休困了啦，真的休息了啦。所以咱人的习惯讲，你安息吧，你安息吧，哈哈，安息在哪里？天国哦，净土，还没有安息呢，下一辈子轮回又开始了。所以生命的流转呐、啊，由不得你呀、啊，你怎么能够安息？所以道家你讲的时阵呐、啊，真正咱人死就是安息啊，睡觉一样啊，好好睡一下啦。熟睡一番啊，后面会讲啊。故善无生者，乃所以善无死也。这句话就是咱叹有生之年啊，啊善无生，妥善的安排我们这一生，乃所以善无死也。咱这世人伫当下，咱安排咱这世人好好安排，要做啥物事，咱家己安排要好些。就是善尽把握人生机会的人呢、啊，就是已经在妥善安排面对我们的死亡啊，不是需要叫你丢惊啊，是不是？所以人家讲啊，讲，子路不是敢问孔子吗？敢问死啊？孔子什么？未知生，焉知死？我都唔知你在生安那做，我嘛知你需要当对去。所以不是死后当下来的时阵啊。就佛祖慈悲给你带回去，这样就我就回去，不是啊。咱尽一世人在修，就是你准备将来要死人回去，对，是不是？不是当下来的这个条件，如是因啊，如是果啊。所以善无生者之所，乃所以善无死者，才真正的懂得生命的人呢、啊。才是真正的懂得什么叫做死亡，对不对？所以不是己寿假救啊，死而不亡假修。咱人哪有死？无死。好，下面又继续讲。今大也住今，今的现在，如果有一位高超的这个冶炼的工匠。
在铸金，铸的是炼，炼金啊，炼铁，哦，你铸造金属，一个有一个高超的冶匠，炼冶炼的工匠啊，特别铸造金石类的东西。那么这个金石哈、哦，永夜耶，金石溶解之后哈、哦，啊，底下的炉里面哦。月就很高兴地跳着说：“我且必为墨邪呀、啊，把我练成一把锋利的墨邪宝剑。”迄金啊，铁啊，物件上界价值的人啊，练一块，练一支啊剑，啊剑内底上界好的是啥？墨邪宝剑。因为伫古早时代吴越春秋的时候，啊。这个干将无人呐、啊，一个名人，一个名叫做干将啊哈，伊是吴国的人啊，啊，伊要做两支剑，啊，做两支剑啊，一支剑，一支叫做干将，一支叫做墨邪，啊，墨邪就是干将之妻啊，意思就是讲。两个翁仔某吼，一名啦，啊，这两支剑就是，那像一支迄个雄剑的，一支啊那雌剑啊呢，啊，就是讲足有名的宝剑，啊，意思就是讲，直接就是讲啊，这个，迄、那个，冶炼的工匠啊，特别铸造金石，啊，迄、那个金石去互溶解之后吼、啊，挑出来，甲迄个大冶，迄个冶匠，迄、那个冶炼的工匠讲，那你就把我炼成吼、啊。锋利的墨邪宝剑吧，啊、哦，就是讲啊，墨邪就是宝剑，就是讲一支足好锋利的宝剑啊嘞。啊哪呢？大冶必以为不祥之金呐、啊。那么这个冶炼的工匠哦，一定也认为啊，不祥之金，这是不吉祥的金石啊。啊，一家逼起来的，一家的工，金一犯人之行啊。而曰：“人耳，人耳，夫造化者必以为不祥之人呢、啊。”伊讲哈，现在呢，我们哈、哦，一犯人之行啊，偶然成了人的形状，就出世做人啊，那个犯跟这个犯是一样的。古早时代都魔幻，魔幻啊，都、就是一个魔啊，啊，吸入来底，那个形体就是安尼，都魔幻。所以咱人做人的什么魔幻，就是照那个形体，互咱效法安尼啊。所以啊，这个幻也有人讲幻罪。咱人是犯罪，你世间而且再用做人啊。所以讲哦，人哦，拢有罪业来到这。那这个是双关语啦，哦，就是讲咱一旦有了成为人形呢、啊。啊，而曰人耳，人耳啊，就喊着说我是人，我是人。亚哪呢？哦，那个造化之主啊，必以为不祥之人，一定会认为啊，这些人都是妖怪啊，是不祥之人呐、啊。所以卡能讲啊，本来就是人呐、啊，何必自我宣传我是人，我是人？像咱人嘛，足奇怪啊，讲咱的修道人啊，我是修道人，我是修道人，你何必要自我一个标榜呢？什么人？什么人？而慈济人？什么人？啊、哦！所以人家讲，人就是人嘛。所以人家讲，顺着自然的造化就好，不要自我宣传，何必自我作怪呢？伊讲，今以天地为大炉啊，以造化为大也，呜呼，往而不可哉啊！现在我们就以天地为一个大熔炉。咱这个天地就好像一个化学的锅炉一样哦，一旦讲变化出化学变化，真济物件出来，以造化为大爷啊，把造物者当作是一个大爷匠、工程师一样，呜呼，往而不可哉！我死后何往而不可呢？啊，人啊，这个造物者要给我变什么物件，啊，我都拢输在伊嘛，呜呼，往而不可哉呢？即使讲咱死后要单对去啊，何往而不可啊？无迄个未使啦。
拢会使输差伊。所以意思就是讲，我们对生命要接受自然的安排，随顺造物主的变化，变化成什么，那么就是什么嘛，顺天修命啊。所以我们不要对生命啊有怨恨，也不要对人生有不满啊。所以呢，彻彻底底自我的放下。一共诚然灭，其然解啊。嗯，整住也妙，就妙在你不要哈，能够丢出那个令人省思的话。灭，灭是不是什么？灭是不是睡觉？诚然灭就是熟睡啊。死生如梦一般呐、啊，那死的时阵呢，好像酣然入睡啊，就诚然灭。啊，那其然解啊，啊那形容哦，那像醒起来时呢，就是在生的时阵呢，就亲像睡梦中惊醒一般呐、啊。死的时阵呢，就亲像哦，啊。你困啊，你困个真入眠，困去啊，睡去啊，所以人睡也是像小死一样啊。啊，那么觉醒一般就是好像跟我讲，那你出息赶快呢，啊，过来生啊，死是像很像酣然入睡了，生的时候就像睡梦中惊醒一般的就其然解、啊。但是哈、哦，有人也说呢，什么叫做诚然灭？诚然灭的是讲哦，这句话意思又有相反的解释哦。意思讲变成了人，就糊里糊涂的睡觉、做梦，这个样子啊，就诚然灭了。和你做一个人了就说呐，这诚然的讲，和你变一个人了就呐，哎，一点都好像每天在睡觉一样啊，都不晓得都没有清醒过呢。所以佛经讲过一句话：长夜漫漫呢、啊。所以这一觉睡醒，这一觉哈、哦、睡下来啊，就几十年喽。所以伟人来家是伫困呢，久到到了是慢慢讲是真正睡眠过较浅过呢，真正拢伫困呢，糊里糊涂在这里睡觉呢。我听道理嘛，一直度孤啊，对不对？嘛伫经历啊，啊，大行都糊里糊涂啊，这。整住你，给他骂呢，骂个真爽，你知道？诚然灭了。可能成为一个人的话，每天糊里糊涂在这里睡觉，就到了我们觉醒的时阵啊，真的觉醒吗？所以讲梦里明明有六气啊，劫后空空无大千呐、啊，劫惑了吗？还是在做梦？你们自己清楚啊。所以说哈，其然解。等到有一天呢、啊，身体不行了，我们的精神离开了这个身体的功绩呢，回到了自然呢、啊，那才是梦醒的时候哦。所以讲啊，讲咱修道来的时阵哦，咱拢希望讲来得到，受到名师一指，受到前辈者的指示开导，咱嘛希望有一天啊，两者觉醒，了解宇宙人生的真相。才晓得哈、哦，我们怎么能过我们这一辈子、啊？所以在这段来底，曾子是借着主来的口中说出了哈、哦，死意味着是讲把世间人哈、哦，你们辛苦之后的一个休息呀、啊。曾子的生死观就是这个样子啊。所以在《西林》这篇文章来底，我们来讲啊，生意味着服务众生嘛。死也代表着服务众生的时间到了，那么老天要我们休息吗？这个意思也是这个样子。所以你这个人世间哦，老天要我们在这里啊，那你就好好的活着，等到时间到了，服务众生的时间也结束了，那么人生潇洒走一回了。所以庄子在讲有关的生命的道理跟一元的比喻之中啊，有一个很非常重要的中心点，就是要我们啊顺其自然的、啊，主言都是多，但是在这个自然的变化中，我们要能不受变化而影响，
咱人吼随顺自然，但是不变要随缘。所以讲，咱伫随缘当中，还是不要改变自己的一个本来的面目。所以讲，不要受变化而影响，主宰自己的生命，咱来主宰咱家己的性命，超越自我，那么随顺我们的意念，这就是生命要升华要解脱。这种人叫做真人，叫做齐然杰，在生就觉醒啊！啊，所以讲天下皆罪，唯我独醒啊！所以讲咱求道了后先啊，咱会记起咱求道当下内底先就是啥？咱求道当下内底明师一直给你点的是啥？一念回光啊，回归空性啊！所以求道了是突然觉醒，了解本心本性，叫做豁然开悟，凡得本心呐、啊，迄叫做齐然解。所以唔才讲啊，咱咧未求道以前，拢全伫困的。求道到了时呐，才讲啊，讲啊，真正觉醒。所以咱会记即顺治皇帝故事安怎讲？讲未清醒，我谁是我？啊，醒我之后咧，我是谁？中大圣人皇帝我，合眼朦胧又是谁啊？真正的你又是谁呢？但是都会晓讲，都未晓体会啊，都跳未出来啊，是不是？所以修道就是啥？修道不是用讲的升道，听人讲道理有影响力，但是把人的道理没有证悟力，要证悟是你自己的力量。你知影道理，你若无要照这个道理去修，无可能开悟见性。好，那么接下来，庄主他又说了，啊，又说三个人来比喻，一共祖商户、孟子缓、子禽章，三人相以有益。三人哦，相以有益的，讲结交为友时就说了，相以为三人相以友的，相以为友啦。三人哦，结交做好朋友，知面就对啦。相以友啊，就是讲相交为友啊，哈，交做好朋友。好朋友无贵言呢，什么叫做朋友？同道或朋，同志或友。志同道合叫做朋友啦，啊，那酒会，那讲，啊，迄个什么，酒，迄个臭味相投，那个不是哦，志同道合才是真的朋友。他就讲咯，孰能相以夷无相矣？相为夷无相为，孰能登天游物，饶挑无极？相望以生，无所终穷啊！这三个人哦，祖商户、孟子缓、子禽章，三个人好朋友，叫做好朋友。那么大家安怎讲呢？伊讲：孰能相以夷无相矣？孰能的谁能够相宜啊？相宜的就彼此来相同，相宜嘛，宜的彼此相同呢？啊，相宜的相同呢，彼此都很相同。宜无相矣，活在无相之中呢。所以修道吼，要达到无相不简单。所以，什么人我当做个彼此，咱大家拢活在这个无相之中。这个意思讲啥？就是讲活着的这个生命，我们一切不着相，离于之相则名诸佛，离相就是佛。你若无离相，我都见性。所以一相要离相，一空要离空啊。这个什么？这个才是真的自在，在相里面不着相，
有这个身体啊，也不会被这个身体啊来执着着。所以跟我说，彼此能够相同的活在无相之中，活着这个生命都不着相，对，不被现状所迷呢、啊。这个无相，所以不着相啊。所以我们都说会对境生心呢、啊，修得要大家对境无心，无遐简单。就叫做无助，无助生心呢、啊，那才是什么真心，无所住而生其心。所以修道啊，就是要万年放下，所以不要被现状所迷啊。这是第一句话，就是什么做到不着相就解脱了啊，这是第一句哦。第二句什么？相为于无相为，光解脱也不行哦，还要什么？还要能够入世啊，要有所作为啊，这相为。所以一切的所作所为都不着相，他都要讲解脱的心了，好像离相就好。其实、啊、他讲什么还要什么相为于什么无相为，意思的要有所作为啊。他都要讲出世，今麦个讲入世，所以有所作为都不着相啊。他都要这意思的讲，以出世的精神做日世的事业啊。心出世，心苦还是有所作为，入世这世间来的啊。所以，蝶谷公说呢，相于无相，相为于无相，这两个是有差别的。但是要都是什么？要达到无相。无相就是什么？无相就是实相啊。啊，无相就无不相啊，你还是有所作为啊，是不是？虽然讲无相哦，不是通通不要做，无为也不是不要做，无为什么？无为而无所不为，不是叫你挡都卖者，那才是自然呐、啊。为然啊，有所求，那不是无为，那是着相的哟、哦。哦，所以说这都、就是即句的意思啊、哦、啊，这本高点啊，六分就再过来哦。哎，好，去哈。你说孰能登天游物，饶挑无极，相望以生，无所终穷。又有谁能够登天？登天的形象，登上青天，游物在云雾里面游玩，吼、哦，这作超脱，就是讲形容吼、哦、啊，超然物外啊。而且呢，饶挑无极。这个无极哈、哦，虽然当你跟我讲，咱的道都是无极，无极立天，无极的就像无量无边的大宇宙。所以讲饶挑无极，就讲宇宙可以用指头把它挑起来啊，随便在手里面翻转。意思就是讲，宇宙万化在掌啊，在我手中心。又有谁能够做到呢？所以你看，看咱修道来的时阵啊，没有这种境界，不简单。所以讲，咱玉山的做一根佛手无，佛所啊。所以咱今仔日呢，将这个度吼，要能够有所掌控，你 hold 得住吗？英文讲 HOLD 嘛，所以 hold 得住是掌控，道就在我的手中啊，是不是？所以讲一切万法都不离自性，所以你要看一佛手内底吼。做功非类不息，非类不动，非类不动，那个是讲我们的心的妄念。佛是讲自性啊，高阶天七十二变哦，逃不出佛如来佛的所掌心呢、啊。
所以有没有真心的降伏妄心呢？你才有道。修德的一下，道在你的手掌心呢，宇宙万化在掌。按照变化哈，都我们能够掌控得住，不随这个什么变化而改变，所以能够饶挑无极呀、啊。谁能够做得到？相望以生，无所终穷。忘掉了现象界的生命，相望以生啊，大家忘记了现在这个现象的生命，意思的讲不着生命的现象，忘掉了自己的存在。咱大家吼，拢足会去只讲我是啥物人安尼呢？都很在意自己的存在，都要想当主角，不想当配角。所以有时候当个配角也不错啊，为什么一定要当主角呢？很在乎自己啊，忽视别人。所以修道来这些呢，爱真正一样看破家己，所以不着生命的现象啊，所以忘掉了自己的存在啊，这个外在的东西，而找到了什么自己生命的本质。讲忘掉自己的存在，是讲这个躯壳，讲这个肉体。那很在意的话，哈，就会享乐哦。所以人生就会注重吃喝玩乐，猫也会吃喝玩乐，狗也会吃喝玩乐啊。吃喝玩乐叫做人生吗？享受就是造业的开始，要记清楚哦。一有享受的念头，就是造业的开始。所以修道不要太执着我这个肉体的执着，如果能够放下这个形骸，就能够找到生命的本质，生命的源头，生命的真主人。他什么无所终穷，上面那一句做得到，下面才是你的生命是没有终结跟穷尽的。终是终结，结束，穷是穷尽。你本来的生命是不生不灭，不来不去，是不是不生不死啊？所以咱呐，我都达到这种境界的话，有这个身躯来到这时呐，是照用的尔啦。时间呐到吼，还归呢原来的一个面目了啊。所以以上。这个生命就是你要能够做主的四大原则嘛，是不是？你哪我都做主的时候呢，宇宙无极啊，还可以饶挑啊，又可以相望以生，无所终穷啊，也可以相以无相，相为无相啊。这三项就是你跟咱讲，生命能够做主的四大原则。那有几个修行人能够做得到呢？接着啊，就佛教来讲哦，叫做无生法忍呐、啊。但是呢，十地菩萨要第八地呀、啊，不动地，那才有办法，那自然会有神通哦。那我们都没有办法，因为呢，我们还有什么？还有执着的一个无明存在啊。好，今麦讲了时阵哦，三人相视而笑，三个人讲讲的哦，也不讲安怎，你看伊，伊看伊哦，嫣然一笑，这个笑的形象，欣然而笑，大家的形象，拢是会心的一笑啊呢，目睭看吼，啊大家在笑啊呢，莫逆于心呐、啊。就是呢，莫逆之交啊，莫逆之交，莫逆之交是讲心，知心之交就是莫逆之交啊。所以咱人免讲话，目睭看咧，心会意，安尼叫做知音嘛。听这个道理讲出来，咱心知影，会心天然一笑，遂相为友。所以这三个人的时阵呢，就结成好朋友了。好，结成好朋友之后，问题来了。蓦然有间呐、啊，蓦然的，忽然间，不久，过了一段时间都可以讲。
就是讲啊，讲经过平静了一段时间了，就是讲啊，经过无偌久了哈，这个主丧夫突然间死去啊啦，所以人总是死，要死嘛唔知影呢。所以你甲看吼，咱人啊，人生无常，有当时啊好好好吼，啊念念啊，就真正唔知安怎啊，就再见啦。啊，所以人生啊就是这个样子，爱人去体会啊。所以过不多久吼，这个主丧夫煞死了，胃胀还未入葬啊，还未大一前啊，还没有下葬。孔子闻之啊，孔子听到讲这个主丧夫吼啊，一个死的消息了，使子贡往代世焉呐、啊，使就是派遣啊。派遣这个子贡，哈、啊、王的去代事，代事的意思呢，助理丧事，帮忙料理后事啊，助理这个丧事了啊，这代事就是讲，这个主丧夫死的时阵还未入葬，孔子听到这个消息，就派伊这个得意的弟子子贡啊，去帮忙处理这个后事啊呢。可是吼、哦，一日去的时阵，你感觉足奇怪嘞。这些人咧处理丧事咧，跟咱无同啊。伊讲后边起，后鼓琴，相和而歌耶。伊讲哦，一个在边，一个在啊边歌起，啊一个在弹琴。因为死者咧三个好朋友，死者咧剩两个啊。哦，他如果讲哦讲。这个主丧夫是死的时阵，还佫有什么？孟子桓跟子禽章啊，还佫有因这两个好朋友啊。啊，主丧夫一个死的时阵哦，因这两个只一其中哦，一个伫咧咧编一个歌词，啊，另外一个古琴就是弹琴。主丧夫一个死哦，啊，这两个煞咧唱歌拉曲安尼啦。相和而歌，两个人呢、啊？附和在唱歌啊，和啊，啊，合唱歌手附和啊，伫咧唱歌、啊，唱什么歌呢？那无话长啦吼，啊，拢即几句话啊吼，即句话伫遐咧重复安尼啦。伊讲：嗟来桑乎乎，嗟来桑乎乎，尔虞反其真，而我犹为人矣，安尼啦。伊讲嗟来，嗟来，意思讲，哎呀，啊，感叹呐、啊，哎呀，子丧夫嘛，哈，丧夫啊，丧夫啊，就叫伊名啦，讲，哎呀，丧夫啊，哎呀，丧夫啊，这样唱这个，就是叫伊名，哎呀，丧夫啊，哎呀，丧夫啊呢，尔虞反其真，那个尔就是你。那个尔就是你哦，尔虞反其真，你已经什么返璞归真了、哦？意思呢，你已经成道了。人死个讲庆祝伊成道了啊，尔虞反其真呐、啊，伊讲你已经返璞归真，已经成道了，而我犹为人矣，而我们呢？犹为人矣啊，还寄居人间，受这个刑害之累啊！阮这个，阮还佫吼留伫这个人世间啊，互这个身躯伫甲咱拖累呢。啊，你已经是成道啦，哎、佫甲你讲啊，讲你安尼嘛袂歹呢，所以嘛解脱了嘞。你看人家都是这样祝福呢，所以讲，嗟来桑乎乎，嗟来桑乎乎。尔虞反其真呐、啊，而我犹为人矣。我们还寄居人间，受刑害之累呀、啊，拖累呀、啊，连累呀、啊。哦，拢这两个拢在唱这个歌尔啦。啊，主公妻儿进来呢？主公哦，听到这样，妻就是快的意思啊，妻嘛很妻的像啊，就是真紧哦。快步的向前说了，啊，就进 A 了，啊，很快的向前哈，啊，就问他们说了哈，敢问，
临诗而歌，礼乎？吼、哦！啊，主公哦，看咧未动一下咧，啊，阮师傅吼，阮老师叫我来帮忙料理后事咧。啊，那拄着这两个人，奈安尼呢？哦，我顶多伫只边刻唱歌吼，啊，讲伫咧唱这条歌啦，吼、哦，啊，所以哦，伊咧听咧到底是未动一下。就提个请教啊，讲敢问临诗而歌礼乎？很冒昧的请教吧。你们对着尸体唱歌啊，就临诗而歌礼乎？安尼敢有礼？合乎礼吗？这两个人哦，听着这话讲，两人相视而笑耶。两个人哦，相视而笑，不屑地说：“但你是捌什么货？”哦，啊，实在是主公去踢到铁棒了。伊唔知这两个是哪，这两个是高人呐。啊，伊向向讲讲，哎，安尼两个哦，安尼向向伫人个尸体边安尼咧唱歌哦，这实在是真无合理呢。这两个人听到这话先啦，两个人看了，两个人相视而笑先啦，就不屑地说：“是吾诸礼义。”是啊，是这种人呐、啊。就是你这种人呢、啊，无知是哪里知道礼义？就是讲你这款人哪会懂得礼的真实含义呢？你敢真正捌礼呢？什么叫做礼？你真的知道吗？哦，很不屑的话就对子贡说呢。啊，子贡要讲这个说，实际上也是无言以对啊。啊，所以吼、哦，你甲看，你差真济呢，啊。所以讲，主公去哦，老师派去吼，要甲这个主商户吼，啊，帮忙料理后事啊。啊，看到因这两个好朋友伫遐咧唱歌，啊，感觉讲挡袂牢去甲问哦，颠倒吼这两个，迄个紫琴章吼，啊，甲这个啥物人啊？孟子桓的时阵啊，啊，伫甲伊不屑这样说这种话，伊讲你根本都唔捌咧。啊，所以哦，主公去哦，这两个吐槽了哦。主公烦，以告孔子也。主公都我倒转来啊呢，以告孔子，将情形哦禀告孔子啊，并且哦，请问孔子说：“彼何人者也呀、啊？他们到底是何许的人物？伊是什么款的人？”哦，啊，讲话甲讲这个话，哦。伊讲修行无有啊，而外其形骸啊，临诗而歌啊，颜色不变呐、啊，无以命之啊，彼何人者也啊？伊讲哦，因这两个人到底是什么款的人啊？修行无有，因这款人哦。唔免用这款礼仪去约束自己的行为呢，无有的讲唔免用这个一般咱后天这个礼吼去约束因的行为呢，外其形骸，忘记已经忘记了自己的一个形体呀、啊，所以咱人这个外靠这个外貌这个形体来对先，他们好像都不在意啊，所以人死根本就未伤心嘛，啊，咱要用迄个礼要解处理，搁颠倒伫遐唱歌。所以这款人好像不用礼去约束他们的行为呢，这款根本都无礼呢。我这样听得懂吗？其实吼、哦，因这两个人哦，那像咱的文字里面所讲的啊，曾子嘛用这些话的给人假意啊。他们两个人修行已经达到什么无有，怎样无有的境界？修行已经达到无有的境界啊，无半项啊，叫做空啊啦。修行已经无有了，那那个后天的这个什么礼仪的约束，这都不免了，这个是多余的了。所以修行已经无有啊，因其实因这两个人的修行已经是达到无有的境界，无有就是空，就是照见五蕴皆空，连自己的生命形象也遗忘掉了。啊，这人是开悟见性的人是不可能的啊。所以啊，这修行无有而外其形骸啊，临诗而歌，颜色不变呐、啊。
对着尸体唱歌哈，脸色都不会变呢，还很高兴呢。你甲看，嘿，那像咱这般人，那里用修理呢，那里用讲呢，人个境界有够遐会使啦。啊，你若境界无够遐，这个出头你也卖做啦。啊，本来就是安尼啊，你爱真正有开悟呢，啊，无你谈你啊，卖执着，卖执着，其实你唔通用嘴讲。你若真正无执着的时阵啊，你真正有见证哦，无挂碍哦。所以有人嘴巴会讲，其实境界不够，不过了。所以正而未正啊，行而无修啊，啊，行而无行啊，修而无修啊，要无执着啊。所以人家是真正有法度安尼呢，像迄丹霞花香啊，有法度从迄个红架桌顶合作个铁路破破去修呢。你敢敢？我甲你讲，你若破了，你有代志。你功夫若无够遐，现在恁能有开悟的人哦，那个你会遭殃哦。迄是爱开悟、见性、境界有够遐，那一切无执着。像咱像咱伫咧讲的，讲啊，这设一个佛堂爱看入无？那无执着的人啊，随时咧设坛拢无要紧。啊，那有执着吼，话讲哦，啊看一下较好啊。啊，你无甲看的时阵哦，伊心肝家有啊。所以吼、哦，事爱对人啊，啊那都是一，都是一啊。无对待，是不是？所以这大家分清楚哦。人家是真正开悟见性呢。所以哦，因这两个吼、哦，对着尸体唱歌哦，脸色都不变的。吾以命之啊！我真不知道如何来称呼他们呢。我嘛无多去个形容，讲因是啥物款人啊？彼何人者也啊？他们到底是什么样的人呢、啊？我、哦、这个主公因为去有这两个士兵，也未看见你怎样，他当然无去请教咱先生，这个袂使啊。啊，孔子也是不简单呐、啊。孔子就是说了，所以哦，有当时曾子买骂孔子呢。啊，孔其实哦，曾子暗中的骂，人家是在侮辱孔子啊。孔子嘛是圣人呐。好，我们看孔子怎么讲。伊讲彼游方之外者也。伊讲彼是他们呐、啊，他们是什么？遨游四时之外的方外之事啊。等于呢，超然物外的人呐、啊，风蛙之云呐、啊。啊，那无吼。咱一般人拢是四角口内底的人，我们是方内的人呐、啊，人拢跳出去，迄、那个四角口外口去的啦。所以你讲你外口跳无过三地道观，我都跳出三界外啦。所以来讲世俗人啊，俗面无好会哦。何讲混俗无年味，一点不染入参天呐、啊，境界有够才能够超然物外，不然的话、啊、还是薄地的凡夫啊。伊讲哦，他们是遨游于事实之外的人呐、啊，已经是摆脱事实礼仪拘束的人呐、啊。所以讲方外的人呢、啊，你用一般世俗人在勒索来的时阵，苦受伊未调啊，他不受就是外在的这种礼仪来拘束他。那就讲出家人叫啥物人？出家人叫做方外之人呐、啊，就是已经跳出三界外，不在我心中。所以哦，伊讲孔子的。甲主公讲，我讲哪讲因两个吼，因两个实在是游方之外者也啊，他们是方外之人呐、啊。而丘游方之内者也、啊，孔子自己哦谦卑的说啊，啊哪我空无人啊，我空无人啊哈，丘游方之内者也，哪我哈、啊。确实生活在这个身具体的事实环境中的人呢、啊，他就方之内者而已，一个是方之外，一个是方之内。孔子家己讲，讲伊是方内之人呢、啊，是确确实实生活在事实环境中的人呢、啊。意思就是啥？我还在义的过中啊。就是讲，迄个后裔
的射程里面呐、啊，我呢要过是呐，三界内我还未跳出咧，还搁伫获益的过程之中啊，啊，伊讲外内不相及啊，方外跟方内不同，那像讲在家甲出家无同款啊，人伊是那像出家咧，啊那在家咧，是不是？啊，人话讲啊，人出家咯，吼、哦，啊，咱也搁咧在家咧，啊，所以出家嘛有几啊款啦，吼，出家的出家，出家的在家，啊，在家的出家，啊，在家的在家，啊，看你对一款的啦。你有没有办得出三界烦恼的家啦？唔是讲真正你无我叫帮你在来出家啦？你有没有办得出烦恼的家吗？有的人哦，去山顶买溜哦，才知影咧想因兜吼，啊，因的某因的囝真济啊。啊，未出家了，是伊嘛知影讲啊，讲牛啊、猪啊未使食，只是出家未使食安尼尔。那个欲望是存在的呀、啊。所以真正咱像咱在咱地藏道内底是在家出家呢，也无简单咯、哦，是不是？咱在家，但是咱心出家，所以灰体在连呐、啊，不容易哦。无好修哦，待业修行呢，业甲要害去呢，拢足无用的呢，叫做忙里偷闲呐，是不是？所以修道内底吼，真正道亲内底是呐，大家互相爱鼓励，啊，家家有一本难念的经哦。方内之人要达到方外啊，距离好远哦。要在庭不念庭，修道真正爱有面对哦，自己的烦恼自己放下。自己的事情自己面对哦，还是自己的生死自己了哦。所以讲，外内不相及啊，方外方内不同哦，外内不相及啊，所以人已经得多了啊。而秋熟如往钓之，秋则落矣啊。我却派你去钓，去钓。即款话讲吊唁啦，就是讲去共安尼，迄个去帮要去甲哀悼一番啦、啊。我派你去哦，秋泽落雨啊！我实在是太浅陋了，我嘛足见笑哦啊！派你去哦，啊煞吼无对顶啊，毋是人个，迄、那个人讲两三句，那真正咱个境界差人真济啊！所以伊就方外之人呐、啊。啊、所以唔知讲话讲，人已经得道啊，超然物外的人呐、啊。啊，我派你去吼、哦，啊，我都还搁在方内呢。啊，所以吼、哦，我派你去的时候，我感觉讲，我真的是那弱啊，弱的浅弱啊，就是讲话讲，我太没有智慧了，哦，太没有智慧了啊、哦。好，听到这一段的道理，我们要思考一些问题啊。凡夫众生，内外是有别啊。啊，那圣者呢？内外圆融。凡夫当然有分别啊，但是那几些圣者，他内外是圆融一体，圆融的呢没有分别的。所以佛经讲一句话，讲佛法在世间，阿嘛不离世间讲呢，是不是？所以。佛法是解脱之道啊，涅槃啊。但是有离开世间无？没有。所以离世求佛法啦，欲如求土甲。
所以出世甲入世，你要出世要先入世，你要跳起来，你要跪下来。所以整住头前有讲吼，你有圣人之道才可以出世嘛，但是有圣人之才才可以入世嘛。你若有得到多，当然能出世，但是你要多世，一定要有圣人之才啊！啊，出世入世，这个是一啊，不是二啊。所以有圣人之才才可以入世度化众生啊。所以出世入世，它是一不是二啊。下面这一段哈，我写这个郭象。他对这一段呢、他有他的心得啊，我写在黑板上啊，给大家做参考啊。
这个郭象啊，对这个方内方外啊，他的独到见解。他说：“夫理有自极，利有那个自极的，就是究竟了义、至高无上的真理啊，这个理有自极。”至极就是究竟了义的意思，叫做至极。这个至极只有真理，至高无上的真理，这个道，叫我道这个经营啊。所以道就是理，所以讲无极就是理天，才是究竟了义的啊。所以讲究竟了义、至高无上的真理，这个理有自极。所以讲，这个至极就是咧形容这个理啊，究竟至高无上，表示讲这个道。所以讲道大道的真理，它是至高无上的，外内相明哦。所以真正开悟见性哦，而且会修道人啊，已经入到这个境界内底时呢，就是呐。理有自极啊，就是讲已经究竟了义啊。外内一定是相明啊，明的是和，内外混同，它是一体的，没有内外之分啊。所以修道你那是达到这个真理的境界哈，它是没有分别的。所以讲外内相明啊。内外是一体的，是混同在一起的，无内外之分啊。所以内外它是一体。一共未有其由外之智，而不明于内者也。它的说明呢，一个人的修养的德性，能够达到由心于方外。啊，这即由于外，即那个即由外之智啊，就是讲他的德性、他的智慧，已经做到由心于什么方外啊？这即由外之智，而不明于内者也，自然就能够呢，以内在真正的德性相通。所以你在跟我讲。未有即由外之智而不明于内者，就是讲修道，你若我托人，你德行达到由心以外的境界，能够解脱逍遥啊，自然就是以内在真正是通达无碍了。你内在的通达无碍人啊，那就能够做到呢心由于外啊。啊，未有能明于内者而不由于外者，他如果是讲了讲。已经超脱在外面的境界的人了，他内心是已经大彻大悟了。那么也从来没有说哈，内在真的开悟自然之后，当然了，就会跳出三界外嘛。所以说未有能明于内者不由于外啊。你哪有法度能明于内，自然就能够由于外。他如果顶管的古德是讲，你如果能够由于外。就能够明于内，这个是从外跟内，还有跟内外的相对这样讲。一个人呢，我都能遨游于外，内心真的是大彻大悟了。啊，一个人呢，内心真的能够开悟了，自然就能够呢遨游于外的，你看跳出三界外啊。这个是呢，这个是已经是理是贯通的呀，它是一贯的了，所以讲都是一贯的呀，没有二三四的，一理。所以合同啊，合一个自性，同一个本体啊。意思就是讲哦，他们的心能已经能够跳出那物质世界的解脱啊，在天地之外啦。可是内在是讲这个身体嘛，对不对？那个身体还是在这个呢方内啊。可是呢，一个是解脱的人哦，野心哦早就超然于物外。但是伊这个身躯，还阁是伫弘扬这个道啊，
所以无心而顺流啊，啊，所以你在跟我讲，他是无心而顺流，这个差一句。已经达到无心了，无心而顺流，所以说他是什么？出世的精神在入世做入世的事业，他的心永远不受拘束啊，所以他无心了，而顺流，哦，所以说我讲顺应现在有的这个身体，能够弘扬这个道业啊，可是他的心哈，他早就解脱。所以咱去修道内底的时阵啊，咱同你讲，这个身躯是还搁伫三界内无唔对啦，咱的心早都爱解脱了，咱的心都爱跳出来安尼，唔是死刚才咧跳袂有。所以讲归空唔是死的归空，归空是回归空性，是你自己面对境界的时候，你的功夫如何啊？所以讲故水终日飞行而神气无变呐、啊。终日就是讲天光较暗，终日飞行啊，意思讲事情非常忙碌啊。而实际上哈、哦，他内在的修养的神跟气啊无变，不受影响。所以起来人哈、哦，你也看，伊心拢已经早就解脱了，心已经是呐超然物外的人呐、啊，身躯虽然底下做无用啊，伊的心是呐，他的心。辛苦做无用啊，可是他的神气是什么？不受影响的啊。修养爱有够遐，这真正的修养爱安尼啊。袂讲做代志你烦呐，不会，不受外在的变化影响。所以你要看一个有圣言、有德行的人啊。那讲话讲入理万机啊，不过呢后边这句讲抚养万机而淡然自若啊。所以那请讲一个做领导人呐、啊。安尼足无用，吼、哦，迄就是讲啊，做一个领导者足无用。可是吼、哦，他的心啊，你的心苦，心苦足无用，心未使无用呢。你的心要放下，淡然自若，意思呢，内心是轻松自在的、啊。为唔是呢？心苦嘛足无用啊，心肝嘛足烦的呢，迄种无阶段，那个内外吼、哦、就有问题。所以咱今日去心苦伫这个方面，身心要跳出来啊。就是内外要圆融，所以吼、哦，有当时咱哪里为道场啊，是讲咱做甚代志来底先啊？会不会苦？会苦无？人讲哎呀，咱若看道场讲，某咪前辈啊，你真辛苦，实在是袂苦啦，真欢喜，实在是肉体会痛，心肝袂使讲苦啊。咱若修道就是呐，苦的话时阵呐，受苦非苦啊。伫苦内底时呐，你不受这个苦。所以修道人讲，色受想行识这个五蕴里面的时阵呐，面对境界时呢，你受不受？你无所受才能够受之受。我们要不受五蕴六尘哦，我们正受佛法，那才是真的禅定，对不对？所以我们都受了。因果是自作自受啊，受了才苦，祸业苦，六道轮回才是苦啊。你的心里有没有跳出来？这些话你要去思考哦。所以咱就是亲像这个郭象这一句话，所以终日行啊，终日飞行而神气什么无变，抚养万机而淡然自若。修道吼，咱就是啥，事理要圆融，事是有为的，理是无为的，所以无为无所不为，功德才圆满呐。所以了尽尘缘呐，怎么了？所以受苦非福啊，苦受苦消，苦尽会甘来啊。你享福非福哦，福享福薄，福尽后生啊。所以修道哈，读读啊好读好，学习圆满，不求享受，咱无偌济功德在享受啊。苦中弘忍无因生，在这个苦业当中里面的时阵啊，
你有去大彻大悟无？问你这世人的心啊，你白吃苦的，你有什么代价？苦有代价的呀。为人不是无名啊，苦海有怎样回头是岸无？那才功夫哦。一头栽进去也都不晓得跳出来，跟那里话救人不好，是不是？所以淡然自若了，这无闲，那你心脉呢？轻松自在。在道场这无闲，身躯会忝无唔对，心脉苦，无感觉苦。所以呢，咱人爱啥转那个念，烦恼就是菩提。你转了吗？生死永远是不断的，所以这些啊做参考啊。其实讲这些道理哦，庄子哦，伊讲控制心力早就他一时言辛苦的方面，为了度化众生哦，伊嘛足无闲的呢，但是伊的心早就跳出来啦。孔子，曾子实在是伫侮辱孔子啊！孔子伫讲遐，迄其实哦，孔子讲的话拢曾子伫替伊讲的，迄种曾子的意思啊。可见哦，了解孔子的人，嘛是曾子离异呢。所以老庄哲学是这个样子啊。所以曾子伫讲的就拢安尼空空点点的，讲言外之意的时阵啊，你若无智慧心啊，不晓得庄子在说什么。伊讲，彼方且以造物者为人呢？伊讲，因哦，他们这些人呢、啊，意思就是讲这方外之人呢、啊，就是这个子禽章、孟子反因呢。彼方且以造物者为人呢、啊，而游乎天地之气哦。伊讲，他们是得道的人呢、啊，他们认为啊，造物者为人。天地哦，给我这个生命，啊，给我做一个人，给我所负的有这个人的身体，他认为是个累赘呢。这个人呐死了，这个累赘解脱了，这个头啊，咱以前讲的这衔接，那像咱人本来颠倒掉，啊，给套倒转来，给套开来了先呐，那就解脱了。所以讲，他们这些得道的人呐、啊，他们认为。虽然上天呢、啊、造物主给我这个形体，给我当一个人，可是他们哈、哦、早就游乎天地之气呀、啊，他们已经回到天地同根万物一体的那个气里面了。这个气的是啥？易经乾卦里讲啊，讲大灾前年呐、啊，万物之始，乃统天的前年呐、啊。所以吼、哦，伊等于呢，哇！你这个天地的那个气化的源头的那个开始那个境界啊，迄、那个气的是啥？无极动而生太极，啊、哦，那个气化还在出生的那个时候，那个叫做源呐、啊。所以咱人一切这个天地诸法里底啊，就是来自于什么太极之气啊。人家也当已经回到那个太极之气的那个开端呐、啊，所以我来这做人啊，我输这口气来这些呢，跟上天这个气化的源头是回到那边去了啦，一口气不来就回去了，回到那边去呀、啊，啊，咱就回到那边去，咱一口气无断的是那个源头没有断呢，这两空是阴阳呢，咱点团珠给你点一个了。太极了，从太极才能够回归到无极啊！所以人家已经回到气化之初啊。虽然讲上天这个气化我这身躯，我这身躯在这做人啊，其实呢，人已经早就回到宇宙气化那个前缘了啦。人已经找到那气化的源头在对啦，生命的源头早就找到了啦。啊，就游乎天地之气啊，是不是？我时间到，佫讲的袂有啊！这十点，恁都爱睡觉啊了。哦，啊，无咱连就讲到到这呢。好，讲得不圆满的，抱歉啊，谢谢大家。